哎呦，这个水晶挖得我心惊肉跳啊！要说这次的收获还真的很不错，就是难度稍微大了一点，爬这么高，普通人应该吓尿了都。还好我跟修空调的师傅学过2下子，那里就是我们传说中的水晶矿脉。这些水晶都是粘附在高岭土上面的，很容易得，轻轻一掰就能得到，全部都是这种茶色的水晶。看这样子，我估计应该有好一些已经掉到山崖底下去了。再来看一看我的安全系统，用2条安全绳和1个膨胀钉固定，底下还有一个人帮我拽着，所以真的不是我艺高人胆大。这些就是这一次的收获，你怎么都想不到吧？这么小小一个矿脉，居然能挖出3盆水晶。这些水晶还有一个特点，它们很多都是只有中间那一段是透明的，两头都是棉，这可能是它在结晶的时候温度和压力不稳定的结果。今天就到这，点赞加关注，谢谢老铁。